Hello。今天我们要去 Mariner Church。周六我们两个就计划好了，星期天先去教堂，再去海边。啊，远处的雪山，好漂亮。今天天气不热，但是也不冷。都是绿色的，因为前段时间有雨。那个山顶上的那个住宅一定是非常贵的，美国人喜欢住在山上。看这一片山顶上的房子，远远看去也非常的壮观，已经可以看到教堂了。上一时段的 worship 刚刚结束，带着孩子来的人们已经从这个活动中心，从儿童的活动中心把孩子们领回去了。这些游乐设施就是专门为孩子们建造的。教堂的活动分室内和室外的。室内的人可以看到牧师在讲台上的讲道，而室外的人呢，只能通过电子大屏幕来观看牧师讲道。我觉得这种效果都是一样的。所以我更喜欢待在室外。前面这个大的建筑就是一个非常大的，可以容纳几万人的一个敬拜活动中心。旁边还有一个容纳几百人的小教堂，那里通常会有一些女牧师在讲道。我先生虽然不是基督徒，但是他对圣经的了解比一般的基督徒要深得多。他经常会在牧师的宣讲过程中发现一些和圣经原意不相符的地方。其实这种现象特别多，每个牧师的讲道都肯定赋予了他新的意义。另外，也不是所有的传道者都具备那么高的素养，如果传道者有问题的话，真的会把人带向歧途。美国是一个宗教信仰自由的国度，各种宗教信仰都会在这里生根发芽，但大多数追求信仰的人都选择基督教。我当时选择基督教的原因是，耶稣基督的行为和普世价值观，它不像是一个宗教，而是像一种人类精神世界追求的最高境界。它重视生命，尊重生命，保护弱小。从耶稣基督身上展现的那种仁爱，才是最真实、最接地气的。我先生对这个牧师的讲道还是比较认可的。以前带他去过其他的几家教堂，他简直都听不下去。Which is going to continue to highlight some of the ways that God is using our church to reach others in Orange County and Indio. Let's watch this. 我现在这个水平还不能够完全的听得懂。Scripture, you see that he rode a donkey into Jerusalem. He rode a donkey, which was a symbol of his humility.And his humanity, that he rode a donkey into Jerusalem, a common animal, and he rides that into Jerusalem to die for us. But 之后我来到了这个小教堂，以前我经常来这里。小教堂前面的这个水池就是我当初受洗的地方。Posted on Facebook, yeah, the ladies gathered together for a women's prayer. Absolutely. Yes, amazing. 这个小教堂。分左右两边，教堂后面的两边都设有这么一个小小的桌子，左边的地方可以把自己的罪写下来，右边这里可以把自己的愿望写出来，这样牧师可以为你祷告。我以前也经常来这个小教堂，到最前面点燃一颗蜡烛，然后坐在那里默默地祷告。在这种环境里，感觉到离上帝非常的接近。每个人都可以把不愿意给别人说的话讲给上帝。离开教堂，我们打算要到海边去的，但是
我忘了带我的太阳镜了，所以我们临时决定到一个购物广场买一副新的太阳镜。我以前戴的那个太阳镜是我刚来美国的时候买的，当时也是花了一笔大价钱，但是已经戴了7年了，我也一直想买一个新的，迟迟没有买是因为没有那么强烈的愿望，今天正好是一个机会。 Lots of Catholic churches in America. But this is Roman. 我先生说前面那个教堂是天主教的，不是摩门教的。我突然想到我刚来美国在寻找教堂的时候差点进了摩门教，感谢上帝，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我真的不太喜欢有些宗教对人的那些束缚，甚至是被捆绑的感觉。来到这里肚子已经饿了，我们打算到那家靠海边的餐厅吃饭，结果那里人很多，门口都在排着队，我们只好到一个影视广场点了一些快餐。吃完饭我在 Nordstrom 买到了适合我的眼镜，因为我的脸型的缘故，买一款合适的眼镜可不容易了。今天我先生为我挑的这款眼镜还真的挺适合我这个脸型的。我今天穿的这件衣服也是上次在我先生的帮助下挑选的，我以前从来没有穿过这种露肩的衣服，但是他觉得我可以露出里边的吊带。从最近几次的购物来看，我先生对着装还是挺有眼光，挺有品味的。我们坐在一家酒吧的门口点了一杯咖啡，这家酒吧室外没有几个人。How about that?但室内却有很多人在看大屏幕上的橄榄球比赛。我今天买完眼镜又顺带买了一双夏天穿的皮凉鞋。我总是试图说服我先生也为他自己买一些衣服或者是鞋子，但他总是舍不得给自己买东西。上次我们结婚前他穿的那双新皮鞋也是在我的逼迫下买的。我今天买的这双鞋很特别，前面是比较尖的，后面呢没有封住，中间有这个透明带可以把脚箍住，这样对于我这个脚型不太好的人穿起来也不会太累，因为后面有足够的空间让脚自由的伸缩，这个跟子呢也不是特别细的那一种。我觉得这款鞋呢夏天的时候穿裙子是比较配的，因为是刚上季的夏季鞋，所以没有打折，但是只有108块钱，也不算太贵。今天最开心的还是我先生指着他的戒指说的那段话。 Why you like this ring? I like the ring、But what I like even more than the ring、Is what the ring meansI like the fact that I have a ring that says that I am married to you. Wow. I like this ring too. I like this ring. It's not only ring. You don't get to just repeat what that, I said. That means I get this ring meaning that I'm married with you.This. Wow, you're so white. I'm so tan. Making fun of me is not a great end to this conversation.